天的天气如何呢？昨天开始受到了锋面影响，中部以北转为有雨，带来的好处呢是帮西半部地区的脏空气带来了一些净化的效果。那么预计这道锋面的尾端在今天的上午就会逐渐的通过台湾，因此呢在中午过后各地的降雨都会逐渐的缓和。而温度方面则是受到了东北风还有下雨的影响，今天中部以北温度持续下降，白天的高温不会超过23度哦。不过在中南部都还是偏暖的，有28到32度，东半部则是25到27度，还是偏暖热的天气形态。那么定量降水就看到了，在中午之前呢，因为锋面正在通过，看到了中部以北还有各地的山区呢，都还是有蛮频繁的阵雨出现。但是啊，中午过后平地的降雨先趋缓，不过还是有部分残留的水汽哦。因此，在中南部的部分山区、东半部的部分山区，到了下午可能还是有一些短暂的飘雨。再到了晚间呢，全台整体的降雨就会更明显的趋缓了。而未来几天趋势，马上明天就又要迎接周休的假期了呢。好在哦，这波的锋面冷空气是来得快去得也快，在明天东北风减弱又转为偏东风的环境之下，中北部的温度会明显的回升，天气也会短暂的回稳，只有在中南部的山区、东半部还有东北角一带偶有阵雨。那么到了礼拜天又转为东南风，因此在礼拜天来说呢，冬雨西晴的情况是比较明显的。但是啊，下周一开始新的一道锋面系统接近，预估在下周二到下个周末这期间，上空将有华南云系的发展东移，因此中北部又容易受到影响，天气又开始变得阴阴凉凉的。尤其在周三周四的降温是更明显，降雨也更明显了，要等到下周五才有短暂的转为东南风的天气，会再有一波的转变。好，关键字整理一下，那么今天的下半天降雨就趋缓了，不过北部的温度要到明天才会感受到回升。那么目前预报显示哦，下周的锋面系统是比较复杂的，影响的时间比较久，降温的感觉也更明显，雨也比较大，因此比较厚的一些衣物啊、外套先不要收起来。那么冷热晴雨变化很快，所谓的春无三日晴，记得要随时接收最新的天气资讯再出门。接下来就带你关心今天各地更详尽的温度预测。